隧道掘进过程中，我们平均每推进50米就要处理1个溶洞，整个隧道发现和处理的溶洞就超过了200处。另外，隧道里面还有近2公里的路面是承载力很差的粘土层，钢轨如果直接铺在上面，就像铺在沼泽地一样，随时可能发生下沉凹陷，危及行车安全。我们在隧道2公里的粘土层范围内打下了1000多根桩基，桩基上再铺设结实的法板。这些钢筋混凝土材质的桩基和法板具有承载力高、承重量小的特点，可以最大程度保证日后列车安全平稳运行。